在欧美白人有人种优势，别搞笑了。一直到现在，还有很多亚洲人觉得白皮肤、蓝眼睛就是人类进化的高级定制，甚至还有人想通过生混血宝宝来改善基因，但这完全是倒反天罡，赢下了300年的生物学滤镜，该撕碎了。咱们黄种人才是人类进化的6边形战士，真正的基因天花板。咱就说，很多人看到现在的白人长得人高马大，就觉得人家种族底子好，这纯属是被近现代的电影和宣传给带偏了。不是我在这儿瞎吹，咱们直接把时间线拉回到2000年前，看看那时候的欧美人和咱们中国人平均身高其实都在1.6米到1.7米之间徘徊，谁也没比谁高出一头。你说现在看着欧美人比中国人高出那么多，那是因为人家基因突变了吗？当然不是，这纯粹是靠饲料催起来的。白人的身高突飞猛进，也就是这最近300年的事儿，这就是所谓的工业革命红利。他们靠着先发优势，在全世界掠夺资源，率先实现了肉蛋奶自由，把全世界的高蛋白营养品都堆到了自己的餐桌上。这种高蛋白的饮食结构，经过几代人的积累，硬是把他们的骨架给撑起来了。而咱们呢，近300年里，绝大多数老百姓基本上没怎么吃过饱饭。你回想一下，哪怕是到了咱们爷爷奶奶那一辈，一年到头能吃上几顿肉，肚里没油水，连基本生存都要拼命，拿什么去长个子？但你看现在的00后、10后，这些孩子从小生活条件好了，营养管够了，那种基因里的潜力就像火山爆发一样喷出来了。现在的初中生身高干到1.8米、1.9米的比比皆是，这就是铁证。咱们只用了区30年的时间，就把人家花了300年攒出来的营养差距给填平了。这说明咱们的基因里压根就没有矮这个条件，只要有能量，咱们就能成为东亚的高塔。所以别再说白人天生高大这种外行话了，大家在2000年前都是一个起跑线上的，只是人家先吃了300年饱饭而已。再说一个真相，那就是所谓的洋味儿。很多人看着那些好莱坞大片，觉得白人帅哥美女简直是精致代名词，甚至看他们雷打不动要早上洗澡，还觉得这是一种高级的生活情调，爱干净的表现。朋友，你可长点心吧，那是因为如果不洗澡，他们根本就没法出门见人。这不是我夸大其词，在生物学上，这叫进化不完全的残留。咱们直接上硬数据，全球黑人的狐臭比例高达 99.5%， 白人也有 90%到 95%， 而咱们黄种人呢，这个比例只有 10%到 20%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咱们的祖先在2万年前发生了一个非常伟大的基因突变，咱们16号染色体上的一个叫 ABCC11 的基因变了，它像给咱们的大汗腺装了一个节流阀，抑制了那些脂类和蛋白质的分泌，没了这些分泌物，皮肤表面的细菌就没了零食，自然就分解不出那种让人窒息的硫醇类臭味。你想想看，为什么欧美的香水产业那么发达？那不是因为他们懂得浪漫，那是为了求生。从中世纪开始，他们就是为了盖住那股子像孜然味、洋膻味混合在一起的冲天臭味，才拼命研究各种浓烈的香料。如果你在夏天的地铁里挤过一趟伦敦或者巴黎的早高峰，你就会瞬间明白什么叫生化武器，什么叫滤镜碎了一地。这种体味问题在他们那里是根植于基因的老大难，而咱们绝大多数人根本不用为此操心。除了味道，还有那身躲不掉的毛发森林。白人体毛多是个常识，甚至连很多白人女性每天起床的第一件事可能就是刮腿毛、刮脸上的绒毛。你要是仔细看，他们脸上的绒毛在阳光下甚至能反光。咱们老祖宗在2000年前的《汉书》里就评价过这帮人，说他们长得像猕猴。这不是骂人，这是当时的人看到的真实写照，身上毛多的跟猴子没啥区别。这种浓密的体毛不仅打理麻烦，还是体味的放大器，让汗液粘在上面发酵。可更讽刺的事情来了，他们身上不该长毛的地方长得像森林，头顶该长毛的地方却秃得像荒原。你看全球脱发地图，整个欧洲几乎全是一片红海。英国王室的发际线撤退速度更是全人类公认的基因诅咒，从查尔斯到威廉再到哈利，一个个全都难逃死劫。而咱们中国人呢，脱发率全球倒数，咱们哪怕到了中年，依然有很多人能有一头浓密的黑发。这种对比你细品，这叫基因优势吗？这明明是基因的某种尴尬缺陷。咱们再聊聊抗衰老，白人是典型的早熟品种，14、15岁的时候确实惊为天人，像个精致的瓷娃娃。可这种美就像昙花一现，花期短的让人心疼。一旦过了25岁，他们的衰老速度就像坐了过山车，眼角纹、法令纹迅速显现。30岁看着像40岁，50岁看着像70，这是因为他们的皮肤真皮层比较薄，而且基因决定了他们的胶原蛋白流失速度远超咱们。权威的研究机构报告显示，中国人的皮肤衰老速度比欧美人慢了整整30%。咱们女性到了40岁甚至50岁，只要稍微保养一下，依然能看起来像20多岁的少女。在很多老外眼里，中国人的抗衰老能力简直就像开了挂的心灵一样不可思议。这种冻龄基因才是真正的老天爷赏饭吃。还有智商这一块，咱们也不是瞎吹。现代科学家研究过世界3大人种的平均脑容量，结果显示东亚人的脑容量是世界最高的。在智商测试的平均值上，东亚地区一直稳居106左右，而白种人是100。很多人吹西方科技领先，那是建立在他们率先完成了工业化，占领了先发优势的基础上。一旦咱们也进入了同样的工业化赛道，你会发现咱们追赶的速度让全世界都感到恐惧。这不是因为咱们运气好，是因为咱们的脑子是真的很好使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咱们中国人基因里还藏着一个战斗王炸。研究发现 70% 的中国人都携带一种叫 MAOA 的基因，这玩意能让人在面对极端危
危险时情绪更稳定，爆发力更强，耐力也更持久，这才是真正的战斗民族底色。咱们这几千年来历经风霜，经历了无数次的战火洗礼，依然屹立不倒，这种坚韧的生命力是刻在血脉里的。然后就是混血的问题，很多人被社交媒体上那些精心修图的混血儿给洗脑了，觉得混血就是优化，但从生物学上讲，这叫幸存者偏差。你看到的都是好看的1/1000，你没看到的是那些因为基因冲突导致身体虚弱、免疫力低下，甚至长相怪异的孩子。如果杂交真的那么容易出精品，元老也不会辛苦了这么多年。这种所谓的改善基因，在某种程度上其实是给自己的后代埋下了一颗不确定的雷。其实大家之所以觉得白人基因好，本质上不是生理上的崇拜，而是因为他们在过去几百年里确实比较有钱，拥有更发达的生活方式和文化霸权。他们通过电影、通过互联网文化，潜移默化的在进行文化阉割，想让咱们从心理上产生自卑感，觉得自己的黑头发、黄皮肤不高级。但事实胜于雄辩，咱们的基因在体质、耐力、抗过敏、消化系统以及智商上，全都是人类的顶级配置。这种来自东方的神秘力量，是咱们老祖宗留给咱们最宝贵的财富。当咱们的国家重回巅峰，你会发现，当初那些被视为弱点的特征，其实全都是进化的黑科技。所以那些鼓吹混血改善基因的人，醒醒吧，真的该去补生物课和历史课了，别再为了那些虚无缥缈的改善基因去否定自己了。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黑头发、黄皮肤、紧致的皮肤、聪明的脑袋，这才是地球上最强韧、最完善、最平衡的颜色。咱们的基因不需要改良，只需要自信。这比他们的一个5仁月饼能料到1半的真谛。咱们的血脉是经过几千年严苛筛选留下来的精华，也是这片古老土地上的优胜者。这种自信才是咱们在这个世界上行走的通行证。别再被那些西方定义的高级感牵着鼻子走了。什么是高级？健康是高级，聪明是高级，耐老是高级，不臭是高级。对照这些标准，黄种人哪一项不是拿捏的死死的？黄种人的基因本身就是一场伟大的胜利。